你看这媳妇儿要来呢，咱俩该上了，他连下来看看都不看。你就干这些活，有啥可看你的？看看你弄啥的，看你。妈，吃了饭咱俩再去新城给孩儿看看吧。中安这吃了饭咱俩都去。去啥去？一二个去了，今儿可又去。那燕儿人家开的时候，我也不知道他不开那水啊。我要知道，我肯定给他开一瓶。我也不知道咱家那水掉一点啊，今儿个一天可没了。你不知道，你成天弄啥？来回跑出去又不花钱。那药也没剩几顿了，反正还得再去一趟。成天俺孩子挣个钱老容易，你成天享受分花。俺妈不去了，我。孩儿，走吧，孩儿去给你看了。好，走孩儿走。他娘，你看他成天花钱，一点都不着过日子。你说啥叫会过日子？上去自己坐这坐好啊，孩儿。孩儿，你坐那别动啊，不能乱动啊。呀，先别走了。哎，你看老弄的，你老想去，咋不叫你去啊？人得理你，你自己干。抱住下车来。记忆中的小脚丫，小嘴巴，一生把爱交给他，只为那一声爸妈。走好啊！我都和你跟你一块去了，你可走了。我想着俺妹不叫你去呀，我自己去妥了。到那儿看看一会儿可回来了。我给你弄点啥吃吃吧，上午你也没吃一声。哎呦，不用弄了，我也不急。要不你给我2个苹果吃吃吧？中午咱家刚好还有2苹果。这看了看人家咋说的？人家说头一回那药都不能喝了，都不管用了，又调了调药。幸好是今儿去了，要不是喝还不管用。就是，幸好是去了。人家说那药是第1阶段，这第2个阶段都该换药了。练好了，吃吧。